大家好，本节课我们来讲解一下 PySpider 的高级用法。我们在上一节课呢，用一个实例，然后来演示了一下 PySpider 的基本操作，但是可能涉及到的知识点还不太全，也有可能你对一些相关的 API 参数啊之类的还不太了解，所以在这一节课呢，我们就统一的系统的讲解一下这个 PySpider 的高级用法。那么我们首先打开这个 PySpider 的官方文档，那么它的网址呢是 docs.pyspider.org。那么进入首页之后呢，你可以看到这个 PySpider 的它的一个简介。那么首先呢，它是用这个 Python 写的一个包，然后它提供了一个强大的 Web UI 管理，然后它还提供了一个文本编辑器，还有这个任务监视器，还有项目管理器，还有一个结果查看器。那么提供了这么一些组件。那么它提供的这些数据库支持呢，有这个 MySQL、MongoDB、Redis、SQLite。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数据库也是支持也是比较多，然后它还提供了一些效率队列，然后接下来它还有一些这个任务的优先级的一些判断，还有一些重试的一些判断，还有一些那个重新爬取，还有这个超时时间等等之类的一些判断。那么它还支持这个一个分布式的一个架构，还有它可以支持这个JavaScript 的。爬取这个 JavaScript 的一些页面，那么它支持 Python 2和 Python 3，那么这些有一些这些特性呢，其实功能也是非常全的。那么接下来它在这里就这个演示了一个最简单的一个代码，然后接下来呢，就是说我们看一下它这个代码到底是一个怎样的架构。那么首先呢，这个 onstart 这个方法呢，就是说是这个 PySpider 在启动的时候最先调用的一个方法。那么这个方法呢，一般就会就是调用这么一个 self jQuery 这么一个方法，然后传入这么一个 URL，然后执行一个 callback。那么也就是说，像这个 Scrapy 中的一个 SATA request 这么一个方法，然后也差不多。也就是说，我们就是声明一个爬取的一个目标站点。然后就说，给它生成第一个 request，然后接下来呢，它就会根据这个 callback，然后进行相应的回调。那么这个请求成功之后呢，它就会这个调用这个 index page。那么 index page 它的这个 response 呢，就是我们这个请求的这个 URL 它得到的这个 response。那么这个 response 呢，你就可以用这个点 doc 这么一个方法，然后来进行这个网页的解析了。那么这个点 doc 这个方法呢，实际上就是调用了它内置封装的一层 PyQuery。那么就它这个解析工具呢，是用 PyQuery 来做的。那么这里呢，它就传入一个 CSS 卷积器，然后调用这个点 items。那么这个点 items 呢，就是这个 PyQuery 的一个API 嘛，是吧？所以这个地方呢，它就把这个所有的以 HTTP 开头的这个网址。然后便利了一下，然后重新的调用了一下这个 self jQuery 这个方法，然后接下来他就把这个所有的这个链接，然后重新的进行了一次请求。那么这个 self jQuery，那么调用呢，那么它就会生成一个新的 request，然后添加到这一个爬取队列里面去。然后这里呢，它有一个 callback，也就是这个回调函数。然后说这些 request。然后在被调用请求完成之后呢，那么它的一个回调函数处理呢，就是这个 detail page。那么，得到这个 response 之后呢，它就会作为参数，然后传递给这个detail page。那么这个 response 呢，就是刚才我们所请求的那些 URL，得到的这个 response。那么接下来这个 detail page 又干了一些什么事儿呢？那么它做了一个 return，然后这个呢，实际上就是做了一层解析。比如说，刚才这个地方，就是说我们拿到了这个response 的 URL，然后还用了这个点 doc 这个方法，然后解析了这个 title 这一个变量，就是说拿到了这个当前请求的这个 URL，又拿到了当前的这个网页的标题，然后接下来我们以一个字典的形式，然后返回回来，返回之后呢，那么这个呢，实际上就是。一个整体，然后接下来它就会调用一下那些存储的一些方法，或者是处理这个结果的一个方法，然后就进行下一步的处理，或者是进行一些存储。
那么整个呢，这个代码也是非常的简洁，而且它的整个的逻辑架构和这个Scrappy 这个框架也是非常的相似。那么它的整个的代码也是比较简洁，也是不用写多少行，那么基本上就可以完成一个这样的爬取。然后上面呢，你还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 every 什么东西，然后这里就指定了一个 minutes 24×60，也就是说它每隔这个24×60这个分钟，那么也就是一天，那么每隔一天，那么它就会重新的就是执行这个爬取。然后呢，这里还定义了一个 age 等于10×24×60×60，那么它的这个 age 呢，实际上就是一个过期时间。那么也就是说，这个就是说，它会在10×24×60×60，然后这个就是说，这是在十天的时间内，这个都是在存活的。所以说，如果我们要就是重新爬取的话，那么它首先会判断这个 request 是否已经就是过时了。那么如果过时的话，那它才会被重新的调度。如果没有过时的话，那么它就是不会再重新调度。那么它就会判断当前这个 request 我们已经请求过了，那么它就不会再重新调度了。所以说这个的话就是用来指定一个它的 request 的过期时间的。然后接下来呢就是这个安装，我们用 pip 来直接安装就好了。那么它就会，然后接下来如果你运行了这个 PassBuilder 的话，它就会在这个无线端口上开启一个 Web UI 这一个服务。然后接下来呢，我们就首先看一下这个PassBuilder 它的一个架构吧。那么我们点击这个 Architecture，然后就可以看到这里呢，它就写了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 PassBuilder 一个架构。那么它这里面呢就包含几个组件，那么一个叫 scheduler，也就是一个调度器，然后 fetcher，也就是一个请求器，也就是说用来请求网页的这么一个组件，然后这个 processor，那么它就是用来解析网页提取一些数据的这么一个组件。那么这个 processor 呢，它既可以用来就是处理数据。那么我们可能处理到数据之后，可能得到一些 URL。那么这些 URL 呢，我们还可以就是重新的把它变成一个 request 的请求。所以说在这里呢，它就有一个箭头，然后重新的指向这个调度器。那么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实现这一个调度，然后和这个解析，然后再调度的这么一个循环。然后在这里呢，这个 output 实际上就是这个processor 生成的这些 item，也就是生成的这些字典结果。然后右边呢，它还就是写了一个 monitor 和 web UI，那么这就是一个监视器，还有这个 web UI 这个服务。那么就是说这个 PassBuilder 它给我们提供了一个结果监视，还有这个 web UI 管理。那么这就是整个的一个 PassBuilder 的一个架构。那么它有什么组件呢？那么第一个就是这个 scheduler，就是这个调度器。那么它调度的话，实际上也是维护了一个 request 队列。那么这个 request 队列呢，实际上就是是存储在本地的一个数据库的。那么它默认的是用这个 SQLite，然后来存储。那么这个 fetcher 呢，fetcher 的话，它就是用来抓取网页的这么一个组件。那么它就类似于这个 Scrappy 中的这个 downloader。那么这个 fetcher 它还就是增加了一个功能，也就是说，它把这个fetcher 和这个 PrestonJS 然后结合起来了。那么可以看到这里呢，它就相当于又给它结合了一个这个 PrestonJS fetcher 了。那么我们可以就是通过指定一个参数，就可以就是切换一下它的这个 fetch 的一个 type，比如说我们可以指定是直接请求啊，还是用这种 PrestonJS 的这种请求。所以说这个地方它就这两个进行融合，那么我们可以在请求的时候做一个请求模式的一个选择。那么可以看到这里的就有一个流程，那么它就画了一下这个 fetcher 和这个 PrestonJS 的一个结合，然后最外面是一个 internet，那么也就是说我们可以用两种方式来请求这个 URL，那么一个就是直接请求，还有一个就是支持 JS 渲染的这么一种请求。
然后呢，这个请求完成之后呢，它就会把这个请求的结果发给这个 processor。那么这个 processor 呢，就是用来处理这个结果的一个组件。那么它可以就是像刚才我们所说的这个点 DOC 方法，然后进行一些解析，然后得到一些这个结果，或者说你拿到这个结果中的一些 URL 之后呢，你可以给它生成一些 request，然后重新发回给这个调度器，然后就是放到那个调度队列，然后就是重新进行一下往请求，然后这样的话就会形成一个调度下载，然后再解析，然后再调度，然后再下载再解析的这么一个循环了。那么这样的话，一个爬虫的一个基本架构就基本上完成了。好，然后这里呢还有一个 result worker，也就是说结果的处理。然后还有一个 Web UI，这就是它提供的一个外部可视化界面。那么在这里呢，我们可以写一些代码，或者说调试一些代码，或者说看一下这些请求到底有怎样的一个结果。然后还有这个任务的一个管理，还有一个任务的一些调度的一个接口。那么它都在这里面集成好了。那么整个的这个 PassWriter 这个框架，实际上功能还是非常全的。接下来我们就看一下这个，首先看一下这个 command line 吧。然后，这个 command line，比如说这个就是它的一些命令行接口。那么这些命令行接口呢，在这个文档里面也写的非常的全。那么我们大体再来看一下。那么它，这里有一个 global config，也就是说它是一个全局的配置。那么我们在调用这个。这个 command 的时候呢，我们首先需要输入这个 passwriter，然后呢，就是说，下面的这个参数就是一个 options，options 呢就是由下面的这些参数来决定的。那么你可以就是任意的选择是哪一个 options，那么你需要加到这个 command 的前面去，比如说，你这个地方必须要搞清楚这几个的命令的顺序。然后后面呢，就是这个 args，就是这个 command 后面的这个 args。然后接下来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config。那么这个 config 呢，实际上就是在这个PassWriter 启动的时候的一些配置选项。那么首先你可以看到这里它就有一个示例，那么有 task DB、project DB、result DB。那么实际上就是说这个 PassWriter 在启动的时候呢，它会生成这么三个数据库文件，那么数据库文件它默认的是用的 SQLite，那个我们在这里首先做一下这个实例的演示吧，我们把这个，去消化一下，然后在这里启动一个终端，好，然后我们在这里启动一个 PassWriter，好。在这里呢，你就可以看到这个 PassWriter 就正常的运行了。然后，这个在启动完成之后呢，它实际上会在你当前的这个目录下，然后给你生成一个 data 这个目录。那么这个 data 目录呢，实际上就是用来存储这个当前的这个数据库文件啊，还有这个 project 这些文件，还有这个 result 这些文件，也是用来存储这些信息的。那么你在这里。用 PWD 打印一下当前的这个路径呢，就是这个 user，然后是我的名字，然后接下来我们新建就是找到在这个资源管理器里面，然后找到这个路径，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在这里呢，它就会给我们生成一个 data 这么一个文件夹，那么这个文件夹呢，就是定义了这个当前我们所执行的一些任务啊，还有这个 project 的一些相关配置啊，还有一些我们爬取到的一些结果。那么可以看到这里呢，它就有一个 project，然后 result，然后 task，那么都是以 DB 结尾。那么这个是这个 SQLite 文件，那么可以看到它默认的是用的这个 SQLite。那么如果我们比如说我们切换到其他的这个盘里面，切换到其他的这个路径里面，如果我们在执行这个 passwriter 的话，那么它还会在这个路径里面指定这个，就是给你生成这么一个 data 文件夹。但是呢，这个 data 文件夹你可以就是说，就是说，它已经跟这个已经完全无关了。那么如果你是原来是在这个路径下启动的这个 passwriter，
如果你切换了路径再启动这个 PassBuilder，你可能就会发现当我们之前写的那个项目为什么不见了？那么这个就是原因，也就是说你必须要找到这个当前的这个 data 这个路径，也就是说它必须要读到这个 data，然后读取里面的一些数据库信息，那么它才能完成正常的启动。那么你这个 data 呢，它实际上也是有一个参数，你可以通过这个 data path，然后来指定一下当前的这个 data 路径，那么也可以。好，另外呢，这里还有一些其他的配置啊，比如说现在就是我们刚才说了一下这个 config，这个 config，比如说我们现在要运行一个 web UI。那么这个 Web UI，我们如果不加一些任何的参数的话，那么它可以直接进行访问。比如说，我们在这里就是直接输入这个 PassBuilder，好，然后它现在呢就会在这个无线端口上给你就是生成这么一个Web UI 的一个可视化服务。然后你可以看到，你直接输入这个网址，那么它就会跳转到这个 PassBuilder的一个控制台，那么，比如说，如果我们在这个服务器上也部署了这么一个 PassBuilder 的话，这样的话就会导致任何人都可以访问，那么这个肯定是不安全的。那么，比如说我们在这里就可以指定一个 Web UI 的 Username Password，然后是否需要这个授权，然后这样的话就可以就是指定好就是访问的这个用户名密码，然后这样的话，就是由你自己来访问，那就可以了。那么，比如说我们再返回这个我们的那个原始文件夹，然后我们重新的执行一下这个 PassBuilder。那么 PassBuilder 这时候我们在执行的时候呢，就是加入这个 config 这么一个配置。那么这个 config 配置呢，我们需要指定一个文件，它说这是一个 JSON 文件。那么 JSON 文件呢，我们在这里实际上是有一个 DB 的 JSON，那么我们在这里提前写好了这么有一个配置，那么这里就有一个 Web UI，然后 Username 是什么，Password 是什么，DDoS，那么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在启动的时候加入，就是引用这个配置，然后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启动了。比如说我们在这里 PassBuilder，然后 config，然后DB 点 JSON，然后 all。这个 all 呢，就是这个 command 的这个名字。好，然后我们回车，那可以看到当前它就会启动了这么一个PassBuilder 这么一个服务。然后我们随便打开一个浏览器吧，比如说在这里我们输入 localhost，然后5000。好，那可以看到这里呢，它就会弹出一个认证的一个界面。我们在这里输入 user，然后一二三。然后它就会进入到这个 PassBuilder 的这一个控制台。那么你可以观察到，刚才和现在的这个控制台是不一样的，因为刚才我们切换了路径，等于说现在我们运行的路径是在刚才的这个用户的这个路径下运行的。我们之前写过一些项目，然后这个呢就是之前呢我们写过一些项目，那么它读取到了这个 data 文件夹里面的这个配置，所以说它就会正常的显示我们之前写过的一些项目。那么上一次刚才我们演示的这个，是到了这个另外的一个文件夹下。那么我们启动这个 PassBuilder，那么就可以看到刚才这个控制台是光秃秃的一片。那么也就是说，你以后在启动 PassBuilder 的时候呢，你注意一下，它启动的这个路径，是否有你之前写过的那个，也是否有你之前生成的那个，data 目录。那么这样的话，就能保证你能继续沿用先前的一些配置。接下来呢，我们再继续往下看。那么这里呢，你就可以还有一些参数啊，比如说 TaskDB、ProjectDB 啊等等之类的，还有这个消息队列，还有这个 BrightMJS 的一个代理的设置，还有这个 DataPath。那么也就是说，你可以通过这些全局的配置，然后指定一下相应的一些参数。然后下面的话还有一些 command 指令，那么这个 all 呢，实际上就是说它会运行所有的组件。那么这个组件包括什么呢？刚才我们也已经介绍了，有这个调度器，然后也有这个fetcher，也有这个 processor，还有这个 result worker 等等之类的，还有一个 web UI。那么如果我们输入这个 all 的话，我们刚才可以看到
输入这个 all 之后呢，它就会启动一个 visual worker，还有这个 scheduler，还有这个 processor，还有这个 fetcher，还有这个 app。那么这个呢，就是就是 web UI 服务。然后还有一个 one 这么一个指令，那么这个 one 指令呢，实际上就是说，它会在一个进程下来把这所有的这些组件运行起来，然后它是通过这个 tornado 这一个库的这个 IO loop 来实现的，那么它的这个主要的那个目的呢，就是用来做调试的，所以说这个 one 这个实际上在我们在做项目的时候，其实用的不太多。然后，下面我们可以看到还有一个命令，就是这个 bench，这个就是一个benchmark 这么一个 test。那么你可以运行这个 bench，那么它就会给你做一些请求的一些测试啊。然后接下来还有这个就是后面的话就是全都是一些单个的指令了，比如说你这个运行这个 scheduler，运行这个 plantm.js，运行 fetcher，也就是说。你单独运行这些组件，那么你说单独启动这么一些服务，比如说你输入 pathfinder fetcher，是吧？pathfinder processor，那单独的开启这个 fetcher，还有这个 processor 这些服务，还有这个 result worker，还有这个 web UI 等等之类的。那么这个 web UI 呢，它这里也有一些很多一些参数啊，比如说有这个 host 啊、port 啊，然后还有一些你是否需要认证啊。还有这个用户名啊、密码啊等等之类的，那么在这里呢，你就可以进行一下相应的配置。比如说，你这个 Web UI 你怎么来用呢？你在这里就是 pathfinder，然后 Web UI，然后后面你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指定 options 就是下面的这个 options 是吧？然后接下来，比如说我们要加一个 needles，然后后面它就有两个参数，一个是 username。比如说，我们就叫 user，然后再指定一个 password，那就叫123。那么这样的话，它就会启动这么一个 web UI 服务，那么它就会在这个5000端口上来启用。那么我们重新的在这个浏览器里面来访问一下5000。那么刚才因为我们已经认证过了，所以说现在它不会再弹出一个认证，这个浏览器自动记住了。那么这样的话，其实上就是这么可以启动一个 web UI 的一个认证服务。那么接下来我们看完了这个命令行，我们再看一下这些 API。那么这些 API 呢，就是说我们在做项目的时候最常用到的一些 API，这些介绍呢也是非常的全。那么这些其他的这个，比如说这个是一些教程，然后这里呢是这些PySpy 的一些全局的一些框架的介绍。那么这里呢，也没有太多需要介绍的东西。那么最主要的这些东西，最全的那些方法，还有那些一些用法，都会在这个 API reference 里面都提到。所以说，我们在这里就重点介绍一下这些 API。那么首先呢，就是这个 self-crawl 这一个方法。那么这个 self-crawl 这个方法呢，就是最核心的一个方法，也就是说发起 request 的这个方法。那么它就会有很多很多的这个。parameters，比如说很多很多参数，那么我们一一来进行介绍。那么比如说这个 URL 就是说最普遍的这个就是您请求的这个链接嘛，然后去指定一下就是您请求的这个链接是什么。然后这 callback 呢，实际上就是这个回调函数嘛。刚才我们也已经通过一个实例看了，那么你可以请求一个链接，然后这个 callback 呢，就是说你请求成功之后呢，这个 response 由谁来处理？那么在这里就指定一个。index page，然后它也会调用这个 index page，然后来处理这个 response。然后还有这个 age，这个 age 呢，实际上它是这么来配置的，它是通过这个 config，这就是说在这个方法上面写一个 config，然后这里写一个 age 等于多少，那么这个是它的单位应该是秒，然后这里呢实际上这样的话就是10天的一个年龄，那么这个年龄呢，实际上就是定义了这一个请求的一个过期时间。那么刚才我们也提到过，如果就是在重新请求的时候，如果这个还没有过期，那么这个就是就代表你已经请求过了，那么它不会在这个到时候这个时间内重新请求。那么只有它过期了，那么也就是说我们
我们才会重新的请求这一个 request。然后还有这个 priority，然后这个呢就是一个优先级。那么比如说我们一般在爬一些网站的时候，比如说优先级高的，那可能是一些索引页；那么优先级低的，当然是这个参考页。所以说我们在爬的时候呢，可以指定这个优先级什么一二三四五，然后它就会根据这个优先级，然后优先爬取这个优先级高的这一些 request。那么这就是一个调度的一个问题了。然后接下来这个exe time，那么这是一个执行时间的这么一个设置。那么比如说在这里呢，它就定义了一个exe time 等于 time 点 time，然后加上一个时间，也就是说它指定了这么一个 Linux 时间戳，然后它就会在当前的时间之后的30×60秒，也就是说30分钟之后，然后再执行这一个爬取。那么也就是说，这个实际上是指定了它的一个执行时间。然后接下来还有这个 retries 就是重试的这个次数，然后就是说失败之后重试的这个次数。那么它默认是三，那么你可以更改一下这个重试次数，比如说改成10次，那么它就会就是说最大的这个重试次数就是10次，如果在失败的时候，那么它就会进行一次一次一次的重试，最大行驶次数那么就是10次，好。然后这里呢还有一个 iTag，这个 iTag 呢实际上就是一个算是一个标志符吧。那么这个一般你会在做爬取的时候呢，那么你就会寻找这个网页是否已经变化了。那么你在这里呢，你就指定这么一个iTag 等于这个 item find，比如说在这里它就专门查找这个更新时间。如果这个更新时间查找出来之后呢，那么这个没有变化，那么它就不再进行重新的爬取了。那么比如说它在这里可以说。那个，如果它没有改变，那么这个 request 就会被丢弃，也就是说不再进行爬取。那么这个呢，就是主要用来检测这个页面是否用来变化，然后再决定是否要重新爬取。所以说，这个是用来做这个增量爬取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参数。然后这个 iTag 呢，你其实也可以就是加到这个全局的一个 block bag 里面，然后也可以。用它来定一下，这个也是比较方便。然后接下来还有一个 auto recrawl，那么这个就是自动重爬。那么这个就是说，如果它开启了，那么这个任务呢就会在这个 age 过期了之后呢，然后就会自动的重爬。那么它默认的是这个 false。然后这个 method 呢，就是这个请求的这个方法了。那么一个是 get request，还有一些另外的这个 HTTP 请求的方法，比如说head options 等等之类的。那么它默认的就是这个 get 请求。然后还有这个 prams，那么这个呢就是这个 get 请求的一个参数。比如说现在呢，我们就发起这么一个请求，比如说我们要访问 http://bin.org get，然后我们需要给它加一些参数。这加一些参数比如说那这个 get 请求的参数一般会是那个问号，然后什么等于什么，什么等于什么。那么在这里呢，你有一个 premise，然后用一个集合的形式给它传过来。那么那这样的话，它其实就是给你构造了一个 get 你的参数。那么可以看到这里呢，它就是。这个 URL 和我们传入这个 base URL，然后传入这个premise，然后传入这么一个集合，这两种方式实际上是完全等价的。它只不过是把这个参数，就是转成了这么一个集合的类型，因为我们用这种集合的类型来表示是比较方便的，所以说我们就定义了这么一个 premise 这个方法。然后接下来还有这个 data。这个 data 的话，就是说我们在做 post 的请求的时候，然后提交的这个 form data，然后这个 data 我们也是用一个字典的形式来传过来，那就好了。然后还有这个 files，这个 files 的话就是那个上传的文件，然后这个就是说如果我们有文件上传的话，我们可以指定这么一个参数。而这个 user agent，那么这个就不用说了吧，就是浏览器启动头。
然后这个 headers 就是也是浏览器的一些请求头部的一些信息，然后这 cookies，然后 connect timeout，那么这个是连接的初始时间，下面的这个是请求的一个初始时间，然后再前面还是个 allow redirects，那么这个呢就是说，可能有些网页它直接给你返回一些302的一些跳转啊等等之类的。那么，如果你把这个 allow redirects 设成一个 false 的话，那么，它遇到这种302或者301等等之类的各种跳转的话，那么它就不会自动的给你重定向了。然后接下来还有一个 validate search，那么这个呢就是主要是针对于 HTTP 的这种网站，然后，如果这个帧数错误的话，那么如果你直接请求，它会报一个这么 SSL 这么一个错误，如果你把它设成一个 false 的话，那么它就会忽略这个错误，然后直接进行请求。然后这个 proxy，然后这个就是一个代理了。那么你可以在这个 crawl 这个方法里面设置一个代理，当然你也可以在这个全局的这个 crawl config 里面，然后设置这么一个代理。然后这个代理呢，它现在是支持这个 HTTP 这种请求。然后还可以设置这个 username、password，然后以这种形式，然后配置进来就好了。然后这个 e tag，还有这个 last modified，那么它这两个都是一个就是布尔类型的一个变量，那么它默认是一个都是一个 true，那么也是判断就是当前的这个页面，如果它没有发生变化的话，那么我们这个 patch 就不再重新的进行了。那么这个也是做这个增量爬取，然后用到的几个参数，然后下面还有一个 fetch type，那么 fetch type 这个实际上是比较有用的。那么刚才我们提到，就是说在爬取的时候呢，它有一个直接请求的方式，也就是说利用类似于 request 这种库，然后请求这个 URL，那么实际上是请求的这个原始的那个 document。那么还有一种请求方式呢，就是直接用浏览器来进行加载。那么我们如果设置了这个 patch type，这个 fetch type 等于 JS 的话，那么我们就可以就是调用这个 platform JS，然后来进行渲染了。那么比如说我们在这里就是首先开启一个首先开启一下这个 PassBuilder，然后我们在这里有一个 demo。然后我们在这里就是说，把这个 fetch type JS 这个方法来演示一下。比如说，我们在这里，有这么定义。然后首先我们请求这个淘宝这个页面，那么我们先把这个 fetch type JS 这个先取消掉，然后我们看一下它的这个情绪结果是怎样的，save 一下，然后 run，这里有一个 follows，然后点击它，然后可以看到这个请求也是非常快。然后我们点击这个 web 就可以预览一下当前的这个淘宝这个页面，那么可以看到继续下拉继续下拉，那么下面是空空如也，什么也没有，比如说没有任何的一些加载出来的一些项目啊，还有图片啊等等之类的。比如说我们请求的这个是最原始的一个文档，那么我们如果把这个 fetch type js 加上，然后 save。那么它就会调用一下这个 platform JS，然后实际上是在浏览器里面进行渲染。那么这里报了一个501的一个错误，这里报了一个错误，是因为我们刚才在开启的时候，没有启动所有的组件，我们在这里重新启动所有的组件。我们重新刷新一下，然后重新运行，然后 follows，然后点击这个箭头。那么它现在呢，就应该在就是调用这个 platform JS，然后渲染这个淘宝这个页面了。那么这个响应时间可能会比较长。那么点击这个 web，然后我们继续下拉。那么可以看到这里就不一样了，这里它就有这个浏览器渲染出来的内容了。那么可以看到下面有这个图片，然后这里也有这个图标，然后下面还有这个一些加载的一些模块，然后还有这些图片啊、链接之类的都已经被加载出来了。那么也就是说，如果我们遇到这种JavaScript 渲染的一些网页的话，我们就可以就是这个传入这个 fetch type 等于 JS 这么一个选项，然后就可以完成这个 JavaScript 的渲染了。
那么这个也是非常的方便。好，接下来还有一些参数，那么这个呢就是 JS Script 的，那么这个呢就是说，它会在这个网页完成之后呢，它会执行这些 JS 脚本。那么比如说我们在这里传入一个 JS Script，然后这里它就定一个 function，然后它就会直接滚到这个网页的最下端，然后它 return 一个 ES3，然后这样的话就是说它会在这个网页完成之后，然后再额外的执行这个 JS 脚本，那么这就是一个 JS Script 这么一个功能。然后还有一个参数呢，就是这个 JS Run At，那么它可以指定是 Document Start 还有 Document End，那么它默认是这个 Document End。那么 JS Run At 呢，实际上就是把这个脚本给它加到当前的这个页面的这个Document 前面还是个后面来执行。那么这里我们一般来说是加到这个后面，因为我们可能需要一些 JS 库啊等等之类的来加载，所以说加到这个 document end 的后面，还是比较科学的。好，然后还有这个 JS viewport res，也就是说这里就定义了这个 JS 的这个视窗的大小，比如说有这个宽度还有高度。load images，那么这个呢就是说在加载的时候是否要把这个图片给它加载出来。然后还有这个 save 这个方法。那么这个 save 这一个呢，就是说，是用来在多个函数之间传递变量的这么一个参数。那么比如说，我们现在要指定一个回列函数，但这个回列函数我们还想给它指定一些额外的信息。那么这个额外的信息呢，怎么着，就是从这个 onStart 传递给这个 callback 呢？因为我们的这个参数，就是固定的一个 self response 这么一个。这么一个写法，我们想要给它传一个参数，那么怎么办呢？我们就可以用这个 save，然后指定一个字典，然后在另外的一个参数里面，我们就可以用 response 点 save，然后拿到这个通过这个界名就可以拿到它的值了。那么这就是这个多个方法里面互相传递参数的一个比较重要的一个属性。而这个 task ID 呢，就是说是指定这个就是 task 的这个唯一标识码。那么就是说这个 task ID 它有什么用呢？就是说我们在把这些 request 放到 request 日历的时候，那么我们怎样来进行驱虫呢？我们就是根据这个 task ID，那么这个 task ID 如果它是重复的话，那么我们就不会把它再重新加入到这个请求队列里面去。那么这个 task ID 我们还可以就是给它复写一个方法，那么 get task ID，那么你可以就是给它改一下这个判断的标准。那么比如说，我们就可以在这里就是task URL，然后再加上这个 fetch，还有它的一些 data 这些这个属性，然后它们两个拼合起来，然后我们再做一次 MD5。那么这样的话，我们用这种算法，然后得到这个 task ID，那么就是说可以就是说用不同的配置，然后生成这个task ID 这么一个内容，然后这样的话，就是说可能我们可能会遇到，就是说有这样一种情况，比如说这个 URL 它是相同的，但是我们的有一些请求的方式啊，还有一些极个别的参数它是不一样的，但是呢，它默认的就会用这个什么 URL，还有某一些参数。然后为我们生成这个 task ID，但是呢，我们现在就是说可以复写这个 get task ID 这个方法。那么就算我们的这个 URL 还有这个另外的参数是相同的，那么我们通过改写这个 task ID，我们把我们就是影响这个爬取的这个参数，然后也把它加进这个 task ID 这个影响因子里面，然后通过这个 MD5 来算一下。那么这样的话就是说，我们就不会把原来的那个请求视为重复了，所以说这个 get task ID 呢，就是用来就是可以重写，然后可以就是做这个 task 的一个区分的这么一个变量，然后你在这里呢就可以通过一个参数给它指定一下，那么也可以。
那么这个 force update 呢，就是强制更新。那么如果在这个任务是在一个 active 的一个状态，那么它也会那强制更新。然后这个 console 就是取消嘛，取消一个任务。然后在后面的话，还有参数，那么就是这个 config。刚才我们也已经说了，config 你后面可以传一些参数，比如说我们常用的传的一个参数就是这个 age。就是这个请求的过期时间，那么它就会，就是把这个请求，然后给它设置一个 age，然后我们通过这种 config 这种形式就可以给它指定一下。然后还有一个全局的这个 crawl config 这么一个变量，那么你可以就是把一些配置，然后都加到这个 crawl config 这么一个变量里面去，那么它就可以全局生效了。那么以上呢，就是把所有的这个 self crawl 这个方法都介绍完了。那么接下来它还有一个 response 这个变量。那么这个 response URL 呢，就是我们请求的这个 URL。然后 response text 就是返回我们请求的这个网页的源代码。然后这个 response 点 content，那么这个和 request 实际上是非常相似的。那么它得到的是这个网页的二进制数据。然后 response 点 doc 这个方法呢，主要是用来做这个网页解析的。我们刚才已经看到过了。那么它实际上就是调用了一个 PyQuery 的解析库，然后传入这个解析的 CSS 选择器，然后就可以进行这个网页数据的提取了。然后还有这个 response retry，然后它实际上是返回一个 LXML 的一个 object。比如说，它是返回这个 response content 的一个LXML 对象，然后还有 response 的 JSON。那么如果这个 response 它是一个 JSON 格式的一个数据，我们可以直接调用这个点 JSON，然后转换成一个 JSON 格式。然后还有这个 status code，那么这个呢就是这个状态码，然后比如说200、300等等这个状态码。然后这个 origin URL 就是这个，就是那个 origin URL 嘛，这个就是，如果这里有一些重定向，那么它就会给你显示这个最原始的这个 URL。然后还有这个 headers，那么这个就不用说了，就是 response headers，那么这是 response cookies。然后还有这个 error，也就是一些出错信息。然后 time。也就是说，在这个请求的过程耗费了多少时间，然后这个 response 点 OK，那么这个就是用来判断这个请求是否成功的，那么它就会判断这个 status code，也就是状态码是不是200，或者说没有错误，那么我们用它就是返回这么一个 bool 类型的值，然后 response 点 encoding，那么它就是用来指定这个网站的解析编码的，然后这个 save 就是刚才我们演示的那个。就是通过 save，然后在这个不同的函数之间传递这个参数的。然后接下来还有这个 JS script 的 result，因为我们刚才写了一个 JS script，那么它可能会 return 一些东西，那么我们用这个就可以接到这个 JS script，然后那个得到一些结果。然后这里呢，这个是 response status，然后就是说我们它会抛出一个 HTTP error。如果这个状态码是不是200的话，那么它就会抛出一个错误。然后接下来还有一个 send message，然后这个是主要是在部署的过程中的一些消息队列的一些相应的配置，那么这个其实用的也是比较少，然后这个也是用的比较少。然后下面就是这个 array，这个 array，我们在做一些定时爬取的时候是。用的比较多的，那么比如说我们在这里就加一个 every minutes 等于24×60，那么这样的话，实际上就是说，这个方法它会一天执行一次，那么也就是说24×60的这么一些分钟，也就是一天嘛，然后就是重新的执行一下这个 onstart 的方法。那么比如说我们要做一个，每天都要就是重新更新一遍数据的话。那么我们就可以这么指定一下这个 every，然后它就会每天定时的从某个时间爬取。然后这里你也可以指定这个，下面这个 onstart 这里也是指定了一个 every minutes。
然后你还可以给它编一个 age 过期时间。好，然后后面的话应该就没有其他的一些东西了。那么在后面就是一些分布式啊，还有一些 Docker 之类的一些相关的知识。那么在这里呢，就不再一一的展开进行描述了。如果你对这感兴趣的话，你可以查看一下这些官方文档，那么这在这里呢都会有一些相应的说明。那么还有最后一点问题，那么这里呢就是比较常问的一些问题。那么比如说在这里，how to delete a project，比如说你怎样来删除一个项目呢？比如说在这里，我这个项目。它在这里没有提供一个删除的选项，那么它在这里就说了，set group to delete and set to stop，然后这个等待24小时，然后你又可以看到这个就被删除了。那么所以说，我们如果要删除这个项目的话，我们可以首先把这个状态设成一个 stop，然后再把这个分组设成一个 delete。然后你就等待，等待过一段时间，然后这个项目就会被删除然后这里还有一个 How to restart a project，那么这个实际上用起来比较麻烦。那么因为它这里面是有一个驱虫机制，而且在这里面是不能进行一些队列的修改的，所以说你怎样重新的运行一个项目呢？你只能就是说，要么你就创建一个新的 project，或者是你用这个 i tag 这么一个标签，然后来指定这个 script。那么，最好的一个方式呢，当然就是你创建一个新的项目，然后接下来你就可以就是重新的运行这个 project，这也是最省时省力的一个方法。好，然后呢，对，还有一个就是说，这个。控制台里面的这个 progress bar 这是什么意思？那么就是说，这个 progress 这个5分钟、1小时，然后一天，然后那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它这个是就是给你统计了一下，在这个近5分钟内发生了一些怎样类型的请求，有多少个？有这个等待的，有这个完成的，还有这个正在请求的一些队列的数量。然后这个就是1小时之内，这个就是1天之内，然后这个呢就是所有的这个请求，那么这里就是说它有一个数量的一个显示，那么我们把这个鼠标放出来，那么你就可以看到这有一个 pending 等于零，success 等于312，然后 retry，然后 failed，然后这里呢就是给你指定了这4种类型的一种队列的一个状态，那么如果它是一个 pending 状态，那么它就会显示为蓝色。如果是成功，那就会显示绿色；如果是 retry，它会显示一个黄色；如果是 failed，它会显示红色。然后呢，这个地方 rate 和 boss，那么这个 rate 呢，实际上就是证明，这个就是配置这个1秒之内我们要执行多少个请求。那么这个 boss 呢，实际上就是一个令 Python 的一个概念，那么它用了这个令 Python 的一个算法来实现的。那么你可以在这里给它任意的调高一点，然后就是可以提高它的一个抓取效率。然后这里有一个状态，那么这个 to do 呢，就是说你刚创建项目还没有写任何代码，那么它就是 to do 状态。然后如果你想去停止这个状态，那么停止这个任务的话，你就可以把它设成一个 stop。然后这个 checking 呢，就是说你在运行过程中，哎，出错了，然后你又点进来之后，然后来修改一些代码，然后它就会变成这个 checking。然后这个 running 就是在运行，然后还有一个 debug 就是说在运行过程中，它会给你输出一些调试信息。然后 running 呢，就是一个正常运行的一个状态。那么在这两个状态下，你才可以点这个 run，然后来运行这个项目。然后其他的这些相应的内容呢，应该是。基本上我们常用的内容基本上就是这些，然后如果你还有一些其他的不懂的地方，你可以查看一下这些官方文档，或者说你也可以查看这些教程，然后看一下它这里面的具体的操作方法是怎样的。
好，以上呢就是对这个 PySpider 高级用法的一些说明，谢谢大家。